今天吃个奶油蛋糕，太硬了，勺子挖不进去。弄成榛子，好多坚果。提拉米苏，特好吃。蛋糕，莓果提拉米苏。好吃。
酱奶油，好吃。要反光，酱奶油，太好吃了。现做提拉米苏，先来一块提拉米苏。黑森林，奥利奥千层，最好吃。这个好吃。